李小龙一出手就真有气势。1940年10月27号，武当名册李小龙伫美国加州旧金山出世。李小龙短短32年，一生创造真侪奇迹。伊创立截拳道，互全球流行中国功夫，而且伫好莱坞增加新的影片类型武术。1997年10月27号，当时的马来西亚总理马哈迪透早拄参加了伫加拿大亚太经合会非正式领袖会议，保着秘密过境通往中正机场，和时任行政院长萧万长见面，双方是针对经贸关系做讨论。2003年10月27号，立法院三读通过公民投票法，嘛就是立法保障公民实证投票的权利，嘛是行宪56年以来头一摆确定公投的制度的法源，嘛互台湾成做东亚第一个公民投票的国家。